那如果说你要全部执行的话，就是按 F5， 其实在这边有一个直接执行的按钮，有没有在这里？它是 F5、哦、所以记一下，可能要记一下。那我按 F8 的话，它会直接跳到程式里面，然后呢执行之后，你可以把游标放在上面，会可以看到现在变数里面的值，甚至你现在还没执行的话，也可以看到里面的值，有没有？游标放上去，它都会告诉你现在储存格里面到底放什么东西，好，然后呢直接执行跳过去。如果这个地方有没有？因为上面是200万，那底下的话也会是200万出来。不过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，这个应该要有一个利率嘛，我看啊 ，range。哦，这个应该是乘，好、哦，乘上一加哦，这个公式有错。好，那没有关系啊。其实啊，如果说你这个地方跑出来，假如不正确的话，其实 BBA 有个好处就是哦，它可以把程式怎么样倒回去，倒车哦。其实这个功能哦，在别的程式开发语言里面几乎没有。我觉得 Visual Studio VB 都有这个功能，就是你刚刚跑过去，哎，发现程式写错，没有关系，你可以怎样把这个箭头拉回去倒车，让它再执行一次。好，我们再按 F8 看结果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发现结果正确了，对不对？正确之后呢，哎，就可以继续。这个开发工具啊，在跟其他语言比起来 ，VBA 实在太方便了啦。好，如果你们有开发 C++ 或者是 Java 的哈。没有这么方便的 ，VBA 这个地方实在做得太人性化了。那再来你就是直接怎么样，再按 Next， 那你会发现 Next 之后 I 这个现在的值变5嘛，那5之后有没有发现每一个地方就变数之后输出的结果就会往下，所以你一直往下有没有 ？OK 有没有？它会一直跑。那如果说你当然不是一直按啊，因为你要按大概50几下嘛，那很浪费时间。如果你等一下后面都一样了，那怎么办呢？就直接怎么样，按 F5。F8 跟 F5 可以配合 ，F5 全部跑完了。OK， 那这个是一个所谓的最基本的是列回圈的设计。那再来就再做一个栏回圈的设计，然后再把栏列回圈一起合并在一起。那大型试算表的结果就一次就可以全部跑完了。好，所以这部分的话，各位可以试试看。那这个画面如果说哈，各位可能来不及记的话也没关系，我在我的云端。云端白板上面会有一个就是列回圈的画面，好、哦，各位可以比对一下，好、哦，比对一下。那这个名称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再修改哈、哦。OK， 画面先画给各位一下哦。这部分的话，当然没有几行程式啦，其实就主要就是那中间那一行。那这个部分如果说你可以哈、哦、巧妙的去运用它的话，几乎可以让 Excel 哈、哦、做任何的。这个操作其实就会很得心应手了，这部分其实就非常重要，综合应用起来其实可以做很多的事情。